下面请您欣赏语言的艺术，表演者郭德纲、于谦。哎呦，这么高吗？高峰是个好演员，那是。说实在，就这当当当当当当啊，就这通背，这是功夫，话筒都湿了啊！嗨，不至于，我还至于到这儿？哎呀，今天第二天了。对呀，昨天是头一天开张，哎，门口站着好多人，好几千人，能力一般，水平有限，能有这么多人来捧我们，嗯，何德何能？真是不敢当。江山父老能容我，不使人间造孽钱。嗯，郭德纲、于谦代表德云社400多相声艺人，向我的衣食父母致敬。谢谢各位，谢谢各位。很感慨，嗯，我打小，我7岁学评书，哦，9岁学的相声，哦，80年代末开始又唱了5年的戏。你瞧，16岁离开天津到北京去发展，嗯，这一晃我都27了。你感慨，你看我长得嫩呢，是保养得好。您亏心不亏心呢？哎，看你这个人，这就没意思了啊啊！岁月穿梭啊啊，真是很感慨。我认识他那会儿，他小小子啊，那时候年轻。你看现在这头发都呛了。就白两鬓斑白，嗯，我们都发小啊，是啊，包括嫂子。我要批评你们，您还批评人家呢？我倒霉就倒霉你们身上了，怎么呢？你说这句话写在纸上，你说跟嫂子我们也很熟，你说有毛病吗？对不对？说出来也没毛病。你们这一乐，你们说就是这，是啊，是是是什么是啊？哪儿啊？是你们是好意，是不是？因为连谦儿哥在嫂子，我们其实都是从小一块长起来的，是吗？我们仨，哎，啊，打小嘛，我们打小这一块儿，这都光屁股长大的，这都是。谁跟谁光屁股长大的？我们仨光屁股长大的，没听说过。这是后来大伙儿说穿上点吧，20多了你们。嚯，好家伙，啊，20多才穿上啊？你看你这个，你不要老诱导我说那些个不好听的语言，这是我诱导的吗？这个我见嫂子特别规矩，是吗？老嫂比母，小叔子是儿，这是老话了，那是规矩。哦，我见嫂子真是没有说台上那样开玩笑，嗯啊，不开玩笑。哎，嫂子您好，哎，规规矩矩的。嗯，嫂子有时候看见我都躲她，躲她干嘛呀？你别走，你给我回来。怎么了？你台上是不是又胡说八道了？还不高兴吗？其实是不是怨你们？你说。是怨谁？你他也跟家听相声，他一看你们乐，他觉得这怪害臊子似的啊啊！其实他媳妇可严肃了，是吧？你回来，嗯，你是不是台上又胡说八道了？问你呢？没，我就闹着玩，你少来套。哦，好，你闹着玩，你说着我吗？你是不是啊？啊，有还说吗？哦，不说了，哎，你就别说了啊。哎，啥了？哎，这天都凉了，嗯，穿秋裤了吗？嗯，干嘛问这个？问你呢，穿没穿秋裤？干嘛？穿了。嗯，你少来这套。对，我看穿秋裤。去！什么情况啊？这是疼人呢？这不叫疼人，这个真好啊！啊，台上说的各位，您一听一乐啊，别往心里去啊。是，那你说怎么办呢？嗯，因为相声它局限小，怎么叫局限小啊？啊，比如说。哎呀，今天说一相声嘛，嗯，相声的主人公是我自己，啊，有这么说的是吗？我大爷，我舅舅，我们家谁谁谁，嗯，第二种方法就是说他，就旁边站这位呗，不是说我，就是得说他呀，嗯，第三种就说我们两个之外的人，啊，今天这个相声说的是我们街坊王大爷，哦，你看你要说王大爷这就麻烦了，怎么麻烦呢？你得把这个故事支出去。哦，我们哪个小区住几号楼？20多几那个王大爷如何如何？观众脑子就乱。嗯，你就不如一句话。哎呀，谦儿他父亲怎样怎样，这都是假的呀。哎，可不是假的吗？是不是？嗯，哪有可能说
世界上真有像我相声里说的那些个故事，那不可能啊。没错，嫂夫人的故事，什么老爷子的故事，那可能生活中人家只有这么99%，我没有这么多，我稍微完善一下，没有这么多啊。好家伙，那生活中就有这人了，那都不重要啊，一说一乐的事儿，感觉乐了就完了。感谢谦儿哥还感谢不过来呢，您又客气了。我们合作快半辈子了啊，真的啊，就是眼瞅着那么一个一掐一兜水的小小子啊，嗨，有至于不至于？现在都白头发了，就老了，很感慨，是吗？真的很感慨。嗯，你得好好活着。哎，这我借您吉言，真的，咱哥俩得好好说相声说一辈子。哎，你真有个三长两短，你说你那一大家子人都是我负担重，跟您没关系，知道吗？我不得管吗？是吧？啊，您不用管啊。当然，我们其实最感谢的是您各位，哎，这我们的观众。为什么说观众是衣食父母呢？嗯，您拿来这买票这钱，我们得拿回去养家糊口。我们指着这个呀，我们没有什么单位呀、啊、工作、上班啊，啊、嗯，别的又不会，说相声是我们唯一的手艺。对了，你说不干这个干嘛去呢？啊、嗯，一大家子连老的带小的得活着呀。嗯，就指着这个活着，可不。每一张票钱拿回去给父母。啊，给孩子上学，可不，给我媳妇儿，是给他媳妇儿一份，给我媳妇儿不用，我媳妇儿不用，你给你拿着吧，因为对付什么？你跟这对付什么呀？也不是一回了，我还不就是以前没有过。你这个人这就没意思了，这句话、哎、怎么就没意思了？以后不给了，因为也没有您这么对付的。说相声是天底下最简单的艺术形式啊，反正是不复杂。但是也不容易，那是真得练。最简单也是最难。嗯，首先说他没有多么的了不起，是啊，嗯，我们是服务行业。哎，怎么叫服务行业呢？您举着票进来，您就是我们的衣食父母。这是我们得让您开心高兴。哦，我给您快乐，您给我饭吃，就是这么简单。说相声、唱戏、说书、演电影、卖菜、修脚、剃头、上非洲当娘娘，哦，一样。这都一样。哎呀，人活了几十年就是这点事儿。嗯，高高兴兴快快乐乐的，我觉得就不错了。这就很好了吗？祖师爷赏饭，老天爷恩典。嗯，您各位这么捧我们啊，这是我们的福气。没错，当然对我们来说呢就得努力。那必须得努力。你也会说话，我也会说话。嗯，你花钱听我说话。嗯，这是为什么？为什么？这就是因为这里边它有高科技。这里头有高科技，有高科技呀、啊！是啊，同样一句话，多一个字儿，观众就不笑了；哦，少一个字儿，观众也不笑，就这么严谨。它其实都是设计好了的。嗯，啊，难就难在这儿了。嗯，嘴里得干净。对，无论您坐在剧场的哪一个角落，嗯，每一个字儿清清楚楚送到您的耳边，这就是基本功。最要紧的就是这一点。哎。说话都说不利索，说话条理不清楚，干不了这。没错，老先生那会儿教我们的时候就说嘛，啊，说话不清如钝刀杀人。怎么着？说话不清如钝刀杀人？杀人的刀要快啊，差一刀下去，嗯，没有痛苦啊。这快刀要是钝了的话呢，啊，你琢磨这杀人得多难受。嗨，顿点顿点，他也是刀啊，这不杀个人。我们小时候演出经常有那样的，学生一下场，老师说就你这个嘴啊，好几条人命。哦，就这么说，可不就是吗？也是过分说的、啊、所以打小学你看怎么、你老跟我抬杠、我不是抬杠，老先生的话也未见得都对。你看顿刀杀人你不理解吗？顿刀杀人我理解，但是不至于的，你这顿刀还杀不了人了。这怎么了您？我给你举个例子。我可以听听您这例子好吗？啊，比如说有一把钝刀要杀于老师。我也是浪的，我非听他这例子。简简单单啊。啊啊，嗯，就是拿你当个比方啊，拿我做比喻。不乐意？没有没有。杀你愿意不愿意？非得问英老师。这都得问应了啊！啊，红口白牙问清楚了，乐意不乐意？我挺你要说不乐意，咱就换个人。
对吧？换个人啊，可以换换换我，别换，换你，换我可以吗？啊，换你行。你看，钝刀杀人，钝刀杀我啊！有这么一天呢，嗯，还是得杀你。哎，怎么就非得杀我呀、啊？杀我，谁给你解释这钝刀杀人呢？你瞧这个理由比较牵强，我好不好？就勉强吧。太棒啊！这过了瘾了。某一天，嗯，要是杀于老师，咱们得挑一个好日子。哦，还得有纪念性的，大年三十怎么样？哦，这举国欢庆，嘿，包括海外华人都在庆祝。庆祝就因为杀我啊！中华民族的传统喜庆节日，这是我们的大节日，大年三十，除夕呀、啊嗯。对，这一天还是于老师的生日，嚯、哦，双喜临门，我这是。嗯嗯嗯啊！而且你们新买的那个独栋别墅，今天也搬进来了，还有乔迁之喜。对对对对啊！嫂夫人出去买菜去，花三毛钱买张彩票，嗯，中了1亿5000万。好家伙，好事儿没有别人的了，这。哎啊，你那个儿子从国外上学，嗯，今天也毕业回来了。哦，还是国外回来儿子。儿子呢，上国外上英国念书吧，哎，就学好。哎，2岁那年呢，上英国念书去了，这让人拐卖了，这是。2岁有送出国外念书的吗？有志青年嘛。哦，这太有志了，走的时候都不会喊你，那是2岁对吧？啊，今年21毕业回来了，好，20多年啊、嗯，带回来他的未婚妻，还带对象回来的。这媳妇儿家里边是世界首富，哎呦，这掉金窝里了，好不好？特别好啊！哎呦，就这一家人呐、啊，坐在一块儿，喜气洋洋，我们这合家团圆呢。这个时候我得来，您来干嘛来了？您过生日啊？哦。我得给师哥祝寿来，来道喜来了。谦哥生日快乐，就我谢谢您吧。乔迁之喜，太好了，阖家欢乐。哎，得嘞，听说还买彩票了，借您吉言，大发财源。哎，得嘞。正说着呢，嗯，门铃响，谁来了呢？打开门一看，嗯，门口站着一个印度的美女。这印度美女是呵，要多好看有多好看，小姑娘，嗯，18岁一个印度的女孩，妙龄，穿着民族的服装，是是，这还点了一红点儿，这就是印度的特征。哎，拖着一个盒子，这盒子是什么？于老师也纳闷啊，啊，你是谁呀、啊？哦，姑娘一说话、啊，一嘴纯正的普通话。哎呦，那好，他说什么呢？亲爱的于老师，生日快乐呢！这是普通话吗？这，俺们公司让我来给你送东西来了。好家伙，你这。怎么河北话呀？这个教他说中国话的那是个保定人。嗯，好，这不想进步了。这姑娘，于老师，祝你生日快乐呢！行了，别客气了。太棒了！啊啊，进来吧。哦，打开这箱子一瞧，这里边是什么呀？印度三宝。印度三宝。哎，首先是一个印度小叶紫檀雕刻的这么一个小桶。哦，这桶，这小叶紫檀就是一宝。印度的东西啊，是是是，哎，小叶紫檀，嗯，外面抹着一层印度咖喱，这两宝有点糟践了，嗯啊，一开盖桶里边是印度神油，嚯、哦，一桶一桶送，嗯、呵，于老师接过来，吨吨吨吨吨吨吨，喝了，开心呢啊，那是得开心，过生日了啊，哦，一回头看着印度女孩，嗯，于老师很淘气，我干嘛了？说姑娘，你这个。这儿点一红点儿，对呀、啊，打小看印度电影就有这个啊。我能不能摸摸这红点儿？嗨，好奇心啊！来吧，摸呀！姑娘站好了，于老师一摸这红点儿，哦，红点儿掉了，哟，里边有字儿，写着什么呀？特等奖。哦，这好事还没完呢，感情人家公司促销哦。谁把这 K 下来了，谁就得这特等奖。那么这特等奖是什么呢？特等奖就是这个女孩。什么意思？18岁这姑娘啊，以身相许，一辈子是你的人了。你看人家这促销搞的、嗯、是吧？真好。当然嫂子不是特别开心，她肯定得有点想法。这凭什么哪儿就来在我这？是啊，得了得了得了。啊, 啊！大年三十别矫情，高高兴兴的，是不是？先过个年吧，先人进口嘛。这会儿的功夫啊，又有人敲门。这又谁呀、啊？开门一看，谁呀、啊？官兵来了。官兵干嘛来呀、啊？一队官兵。嗯，于老师，
怎么着？生日快乐，也道喜来了，新年快乐。得了，谢谢您吧。乔迁之喜，得嘞，合家团圆，得嘞，走吧。干嘛去？杀头啊！我都把这茬快忘了啊！对对，还有这么档子事呢？竟沉浸在幸福当中了啊！这太高兴了，前头得带您去杀头了啊！不干嘛？不干嘛啊？就非杀头？哎，就拿您解释什么叫钝刀杀人啊？嗨，那不行，我这您告诉我一缘由再杀头。您到那儿您就知道了。那不成，您非得说。哎呀，拿我那个去，走走走走走走，就愣拉呀，一摁胳膊，哦，给于老师弄走了。哎呦，人间的大喜大悲落差太大，可不是吗？屋里一下就傻了，全都愣了。虽然说点着灯，就如同黑暗当中一样，说的是心情啊。嗯，你那个儿子咣当就坐在那儿，没经过这事儿。他那个未婚妻也挨着他坐下了，傻了。小两口眼泪汪汪的啊，尤其是你儿子，两岁就走了，是二十来岁回来，来喊一声爸爸都没有时间，这没功夫。孩子委屈坐在那儿啊。我腿都软了，您也害怕呀？一下我就坐在这儿了啊！嫂子坐我旁边，是吗？那印度美女坐我这边。哦，我们五个人啊，嗯，你看我，我看你，嗯，就那个难过呀。真的吗？谁也不许乐出声来啊！我说不是真难过吗？想不到的事情。啊，刚才还合家欢乐一块过年，对呀、啊，这哪儿说理去啊？啊，尤其你儿子，孩子眼圈都红了，那是眼泪马上要掉下来了。这亲儿子呀，还得说嫂夫人，他也疼过、啊，一瞪眼，嗯，跟儿子说，你干嘛呢？要哭啊？大年下别找不痛快啊！谁找不痛快呀、啊？犯得上吗？啊？哦，犯不上啊！我这个好容易回来了啊。咱们这不团聚了吗？我谁跟谁团聚了？我一想，对呀、啊，是什么对呀、啊？嫂子是女中豪杰，哦，都别难过了啊、哦！是是，难过了，嗯，啊，什么难过？您不乐出来就是好事。嗯，包饺子吧，做饭吧，啊，你们吃饱了撑的是怎么着？你看，太缺心眼儿，我都那样了，你们还包饺子？我们能吃得下去吗？吃不下去，你们还包？您是我们的。骨肉一样的交情，说的是啊，我们不是为了吃，那为什么呀？是给邻居看，给人家看什么呀？哪家街坊没有几个那个是非的主啊？啊啊！我们坐屋里边黑着灯也不吃饭，哭得哇哇的啊！街坊不得笑话吗？说什么？瞧这家缺德人家啊，杀个人连饭都不吃，咱不唠那个。哪家邻居这么缺德呀、啊？这个包饺子真包啊？包也就是点缀一下。啊，素的啊，肉的，海鲜的，哎呦，啊，韭菜鸡蛋的啊，羊肉白菜的啊，真全，鸡肉香菇的，嗯，弄个三五十样的馅儿，哎呦，一样来一盖盘，对吗？吃得了啊？对对对对，包点蒜，嗯，还有泡那个腊八醋，哦啊，就调好炸辣椒油、啊，是是是，哎，再弄一碗咖喱，哦，对了，旁边还有印度娘们呢嘛，对，也得照顾照顾她，对，开点酒吧。还喝呢？啤酒、白酒啊，黄、哦哦、也不是为了喝啊，就掩饰一下内心的悲痛，都没瞧出来。喝一个，这是掩饰吗？这您掩饰的有点过分了。这个就在我们万分喜悲痛的时候，您说清楚了，于老师已经送到了北京菜市口，我还在菜市口杀，那是一个专业杀人的地方啊，那是传统杀人场所，对吧？嗯。这会儿都半夜十二点了，都这么晚了，于老师来了，到这儿啊啊，先把衣裳都给脱了，干嘛脱衣裳？哎呀，死刑犯是有他一套的程序。哦哦，给于老师扒光了，嗯，一丝不挂，光着啊，一丝不挂啊，哇、哦，哎，拿绳子捆好了，嗯，脖子后边给于老师插上一个招子，什么叫招子呀？电视剧都见过哈啊，看京剧有一带尖的东西啊，哎，写上于老师的错误啊。哦，犯的错，大流氓于谦。哎，我说怎么扒光了杀呢？嗯嗯，很好了啊。嗯，于老师啊，请，就别客气了。哎，于老师可大气了，是吗？有话说。哦，我说什么？本王啊，本王，什么叫本王啊？大流氓吗？大流氓自称本王啊。我就别放粪了，这时候本流不好听，没这不这么不用叫了就本王啊，跪
还踹上了啊，扔那儿了，跪那儿，跪着呢，谁让你撅那儿了？撅着呀，给扶好了啊，摆正了，怎么又撅那儿了？你甭管我了，这些于老师光屁股老撅着，嗨，你先甭管他了，甭管他了啊，啊，都忙活完了，嗯，天光大亮。啊，这一宿啊，那是你多麻烦这会儿功夫哦，这就大年初一了，早上起来，北京的民俗是这样的，嗯，每年大年初一开始啊，啊，它有庙会，有庙会跟我有什么关系？您待这地儿叫菜市口，菜市口怎么了？哎，离它最近的是厂甸庙会，啊，那可是个老庙会了，就是琉璃厂的庙会，对对对，从清朝就有，是啊。北京城得有100多万人上这儿来玩来，100多万人、嗯，外地游客呢70-80万，啊，小200万人，哎，将近200万人吧。哦，这200万人，嗯，都得从您身边经过。逛庙会这200万人，打您跟前都得。你们卖票不卖票啊？啊，通票。哎呦，我还含在里头了。你算一个景点儿？没听说过，这叫什么景点儿啊？哎，打着过大伙儿啊，这是厂甸庙会，逛逛去吧。这听我们头回来没？是吧？我们没来。怎么了？于老师，别嚷了，嚷！行了行，别一惊一乍的。我是你的粉丝。不是说这干嘛呀？我天天听你相声睡觉。行了行了，快给我拍一张。拍什么？有什么可拍？这光着屁股撅着呢，这看，行了，赶紧走吧。还有那老太太们干嘛呀？闺女打电话给接来了啊，哪儿了，于谦啊？好，这闻风而来，就爱看于谦，是吗？这就是于谦啊！啊，认识我吗？哎呀，还真白啊！你管着管不着啊？你怎么那么厌弃这老太太？好啊，啊，谦儿注意保暖啊！我都死了一会儿，保什么暖啊？这就是那于谦儿啊！不用介绍了。行行，我们先逛一圈去啊！啊，下午再回来看你啊！行了，嗯，来不来不吃劲的。嗯啊，那老太太，谦儿，我得明天再来了。干嘛呀？我下午输液。你死不死啊你？都有这输液了，还有这闲心的你？北京的庙会啊，啊，一般来说是6天。6天，一眨眼就到了初七了。你先等一会儿，我就跟这儿展了6天啊。确切的说，第7天也得展。哦，七天一块展？不是，第7天是内部工作人员们看看。啊，哦，我也算他们的优惠。你大伙忙活一年去了，是不是？就为看我呀？自己人也得看一看。哦，有爱看的，有不爱看的，这就无所谓了啊。有时关系特别硬的过来葫芦两把也不是不行，啊，衣食父母嘛，那错不了。嗯，这都忙活完了啊，在这边坐着监斩官。怎么还有监斩官？你看看，你看看电视剧，看看京剧啊，一般这种发场上都有一监斩官。哦，管这事儿的，坐了一官。哦，哎，戴着个红颜色的帽子，配红斗篷，非穿红的，红的辟邪呀。哦，戴个大墨镜，呵，在这坐着。嗯，差人们、官兵得过来啊。启禀大人，哦，时辰已到，得问他。哎，这官这才转过来。他说什么呀？整吧。什么意思？整吧，杀吧，差不多呢。啊，嗯，啊，给他切稀碎，弄死的啊。这什么乱七八糟的呢？嗯，还一东北大人呢，还等啥？赶紧整吧。好家伙，冻一年下来受不了。碎嘴子，这大人，嗯，来吧。啊，刽子手这才来。哦，拿一口刀。啊，这口刀啊，肩宽背厚日飞薄，杀人不见血光豪，紫薇薇蓝娃娃，霞光万道，瑞彩千条。嗯，哎，刀举起来快，看着于老师啊。是呀，好啊，扎，啊，怎么样，是不是吓一跳？哎，没砍啊。好玩不好玩？谁跟你玩了？惊不惊喜，意不意外？好，这都吓死了。啊，哎呦，坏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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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怎么了？尿了。废话，这么吓唬能不尿吗？啊，我跟你逗着玩呢。谁跟你逗啊？哈哈哈哈，拿墩布来，拿墩布来。还真讲究。尿了，给我开呀。啊，这没影的事吗？这不是擦地了。抬腿，那条腿。别嚷了，我这要杀人了，你这跟我叫什么劲呢？大人那喊，赶紧整啊，等啥呢？哎，啊，还是好嘞，砍。哟啊，哟，这是墩布。哎嘿，干什么来了你？再把刀抄起来啊，走你。这不就完了吗？一刀下去，于老师人头落地，就死了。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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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往那边咕噜。
哎呦，突然间停住了。怎么停的呀？等红绿灯。哎，我要这么规矩至于杀头吗？我这还等什么红绿灯啊？绿灯了。哎呦，人头过马路啊，扭过脸来还得夸刽子手呢。我说什么呀？好快的刀啊。我也太贱了。我这个多快乐，有什么可快乐的呀？是因为这口刀快啊，这要是钝刀您就受了罪了、啊、这刀不快也一样杀头，这我就没少受罪。这个我再给您举个例子啊。还有啊，这回换一口钝刀啊，可以再来一遍。前面那些个咱不细说了啊。啊，这不用细说、哎、我坐这儿，你媳妇坐这儿，印度那坐这儿，我们包饺子、啊、端杯来。我得了，都是您的，都是您的，甭客气了啊。嗯，哎呀，你要早这么明白，何至于死啊你？好家伙，就为这个来。好，谢谢吧。就是从我接收开始，好不好啊？还是得说一遍。我们合家欢乐，这都不重要了啊。都不说了。于老师已经展览七天了，就说杀头，展览七天了啊。哎哎，大人已经做好了啊。啊啊，刽子手过来，启禀大人，时辰一到。哦，大人这一回头，是撒呀，整啊，弄啊，切席睡啊。嗯，好，这孙子还没下班呢。嗯。刽子手把刀掏出来了，杀吧。这口刀，好家伙，打宋朝流传下来的。老刀了，一次都没磨过。是啊，因为磨一回得花两毛钱。哎呦，打宋朝到现在没人花这两毛钱，这帮抠门的。哎呀，这口刀都是锯齿啊。啊，这个刀刃比刀背还要厚，这翻着砍合适了。这个、要拿刀背杀你，那是你的造化。那今儿呢？今天决定用刀刃杀你，受了罪了。哎、嗯、刀举起来走你。哎啊，啪、啊、什么意思？扎在脖子上啊。上了，上也上不来，下也下不去，那怎么办呢？横着推吧。啊，走你。锯啊，连锯三天啊！您猜怎么着？怎么样？你是饿死的呀！我去你的！后来啊，他这个行了，还有续集呢。您这这都是真事儿。哪有真事儿、嗯、我就爱跟于老师在一块说相声，好玩。你看他要是不在这站着，我说这事我都觉得心虚的慌、啊、说别人不行。哎，他这一哎，这事儿是真的。哎，好，增加您信心了啊。这么些年来跟我一路走来风风雨雨，嗯，真是得多谢于老师。您又客气，应该。哎，现在上岁数了啊，原来那会儿有的时候演出一演演到12点半一点也有。那是有，岁数大了，有时候我心疼他。嗨，站时间长了，我老怕担心啊，让他扶点桌子。扶桌子，人老不以筋骨为能啊。那是，这可能有好点、啊、也就是他啊，也就是他，这么些年就落一好体格。反正我还行，身体还不错。换别人的身体就在我旁边站着啊，够呛啊。时间是有点长，他还我还行，他可以，他还好锻炼什么的。哎，我平常还运动，好锻炼，没事还老游泳去，啊，水上项目我喜欢。人管那叫什么？嗯，有氧运动。游泳就是有氧，是吧？没错。他家里边祖传的游泳，对，家里都喜欢。打他那个，打他爷爷就爱游泳，要不怎么叫祖传？呼，好家伙，嗯，爷爷游泳那个厉害，是吧？喜欢水上运动，他祖父。没错。喜欢那个帆船。那是大项目。哎，帆船潜水。嗯，帆船潜水。对，都翻船了还怎么潜水？先翻船，然后是不得不潜水。哎，好。哦，翻船再潜水。潜水五天之后上来、嗯、哦，栩栩如生。好，淹死了。什么叫栩栩如生、啊嗯、厉害。他父亲游泳游的也好，都喜欢。好，他爸爸那个有个外号叫什么呀？水煮鱼啊。还是死的呀？不是，水里的主人，这个鱼大爷。这词儿这么解释啊？你水煮大不好听，没听说过水煮鱼。哦，就这么叫了。呼，好家伙！嗯，他父亲年轻那会儿啊、嗯，就是专门玩这个的。嗯，他是这份都知道他呀。那是过去听评书有一个《三侠剑》，有《三侠剑》里边男一号叫圣婴，没错。他父亲就说：“我不次于圣婴。”哎呦，你跟圣婴怎么个比法啊？圣婴厉害呀。怎么厉害？三只金镖压鹿林，甩头一子震乾坤，扬、嗯、子江心道富800里。对，是这么介绍的。在扬子江里边，所谓的道富就是仰泳嘛，倒着游，这么游，道富、啊、道富八百里。
这个一定是艺术的渲染，怎么可能八百里？你体力也达不到。八百里，哎，有点过。小说是这么写，啊，但是说扬子江就是这边到那边，见一来回的，啊，他父亲真来过。哦，我爸爸也比划过这事儿。咱看过当年那个老杂志上有这个，他爸爸。哦，还留下过文章。当他那会儿，他读到二十出头，那肯定是年轻的岁数。二十出头，请四十个记者。哦，四十位记者，扬子江江边等着我，就看看我能不能横渡过去，这要见证一下。这好家伙，老头啊，穿着那个老式的游泳衣。嗯，怎么还有老式游泳衣？现在你看男的游泳就穿游泳裤衩了，就是一短裤吗？他爸爸年轻那玩意儿，倒退个六七十年，还封建呢。哦，男的那个游泳衣其实跟女的差不多，当年的。您看那个老电影都是那个。哦，哎，还带着袖。哦，这都穿跟球一样连下来，就是紧身的平腿裤。对对对，父亲，嗯，穿那个里边穿身这个。哦，就是，当年他觉得这个害羞啊，嗨，这游泳有什么可害羞？配这个毛巾被，嗯，岸边四十个记者端着机器，就等他，就看这个见证奇迹。嗯，老头高兴，谢谢各位，谢谢大家。嘿，鄙人今天要游泳了，可不是，请大家做一个见证。对了，不礼貌了，衣冠不整啊。嗯。这毛巾被，毛巾被先扔了，游呗，那谢谢大家。啊，哎，你先等一会儿，你先等一会儿。嗯，不是就穿游泳衣来的吗？还脱什么？怕游泳衣湿了。光着游啊？对，脱，先脱，脱完之后有助理拿着这游泳衣上对岸等着去。好家伙，这就是光着屁股游完了晾一下。嗯，老得穿着干风的衣裳。啊！一脱完了，记者们噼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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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是得照啊！哎，拍完了，人家回去了，挺好。就见证一下，不要脸呐！当年有这老杂志，后来这杂志不让卖了，那是不让卖了。嗯，那是肯定给禁了。反正老头游泳有一号，我都没见过。嗯，那是那是，嗯，这是他最早一回是在扬子江。哦，后来说我要横跨渤海湾，那比扬子江又长多了。这条线，好家伙，他爸爸。啊，游渤海湾，哦，这回厉害了。渤海湾，我有一个要求，有什么？我要带一个游泳圈，那也可以了，铁的，铁游泳圈，240斤铁游泳圈，嚯，这是要显摆显摆。哎呀，他往海当这儿游，有一船跟着他，啊，船上这铁游泳圈，哦，大吊车吊着这铁游泳圈，哎呦，哎，到海当这儿找你爸爸，啊，走，哦。哎呦，怎么样？你这多少年了？啊，20来年了吧？啊，还没找着他爸爸了。哎，好，不是游泳去，就是自杀去了。这个给定在那儿了啊，就砸底下去了。嗯，反正他们家人跟游泳、水上运动是有缘分的，那是挺有缘分的啊。啊，嫂夫人也是，我媳妇儿。好家伙，国家跳河队的，跳河队，跳水队的，国家跳水队的。对，那个游泳太棒了。游得好，还参加过铁娘们三项运动。什么词儿啊？您这都怎么了？哪儿有这运动啊？那叫什么？那铁人三项。你说是那是男运动员啊，女运动员就叫铁娘们啊。游泳游得好，大书法家给嫂子写那个字儿在墙上挂着吗？写什么字儿？水性杨花。没听说过，那是说游泳好，水性大能养起花来。没有这么形容的。这几个人搁一块儿也没有于老师游泳游得好。我是正在年轻的时候，第一是各种姿势都会啊，我全面。哦呦，你不管是说正着游，反着游，全是王八这样呢。我这我不会游泳，我那你就别比划了，反正在水里边。行了，可以了，可以上岸也行，在石头上也行，那是晒太阳的。那咱不比划了，行吗？一个是姿势好啊，第二个是游泳快。哦，有速度。好家伙，于老师在水里边那个快，怎么样？裤衩都追不上，那就是没穿呢。这个人在前面，裤衩在后头。等会儿我，挤的裤衩都说话了。你这玩意儿啊，很厉害，真厉害。我其实我不会游泳啊，但是我爱看游泳。你怎么叫喜欢看？尤其爱看于老师游泳。看我，我们出去演出去，你不管是哪儿，什么青岛了、大连了，只要是有海边的地儿，我就愿意请于老师。干嘛？给我们游一圈，让我们看。啊，让我展示一下。那年在青岛演出就是嘛。啊，哎呦嚯，大太阳，凉啤酒，啊，吃嘎了小海鲜，多美啊！我说，大哥啊，您受累游一圈让我们看看。
啊，让我展示一下。弟兄们，来伺候着。怎么还伺候？呵，沙滩椅一个摆上。哦，毛巾被。哎呀，两箱啤酒还得喝，烟卷、打火机。哎呦，各种小吃。啊，摆好了。嗯，请大哥，让我来，就扬给他吗？那是由我的，不求人家吗？那是，请大哥。嗯，于老师来了啊，高兴。爱看呢，爱看呢，是大哥啊，您游一圈，我们那就是美呀、啊，欣赏欣赏。哎，好，等我先更衣，你就更衣，先摘帽子。不是，我夏天在海边游泳，我戴帽子、啊，这是貂皮帽子，那就更不像话了。夏天我戴貂皮的干嘛呀？谁告诉你夏天了？冬天哪？夏天用你游啊？那不有的是油的吗？哦，为的是看您为什么这么伺候着。哦，对吧，拿我当傻小子了合着。请大哥更衣。哦，哎，这才摘帽子。嗯，墨镜、口罩、围脖。哎，这都围脖都有这么长围脖吗？这个，哎，大衣啊，西装，你看坎肩。哎呀，背心穿的太多了。你先等一会儿，你看这什么意思？这个贝贝家怎么那么全呢？我穿的大马靴，好嘛，裤子啊，毛裤全得脱，秋裤，哎呀，三保暖，这个一身一身的穿。我都没不像话，您这。我跟您说啊，哎这是袜子吧？对，袜子要这么脱，这就不是贝贝家，知道吗？不重要，不重要啊。啊，都脱，就剩一条小裤衩，这就差不多了。啊、请大哥更衣啊。好，嗨，别更衣，我让人让我更我就更了。您这可以留着，可以留着，多新鲜呢。提上裤衩啊，配上毛巾被。哦，配毛巾被这活都得我来、啊。是啊，您得配。嗯、哎啊，我有馅啊，我也不知道冷。您坐、嗯，沙滩椅。哦，于老师，坐好。我还坐呢，我赶紧活动活动去了。坐、啊，啤酒。我也是浪子。是，拿瓶啤酒。嗯，大哥请。哦，于老师拿这，吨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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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吨。先喝。哎，好。点根烟，你拿烟，我伺候着啊，是求人家吗？是啊，于老师叼着烟卷，嗯，我这给点，嗯，我这没脱衣服的时候抽多好，你来不及了，嗯，于老师叼着烟，刚才脱衣服功夫太长了，没抽烟。我要是这么抽，一会儿死在海里了就。我吃了，这瘾太大了吧？这个，待会儿再来一根。咱一会儿再说。待会儿再来一根啊。啊，那个小吃给我，全的活拿过来，都切好了一盘一盘的。啊，白萝卜。嚯，于老师，咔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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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吃点萝卜。红萝卜，咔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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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青萝卜，咔嚓咔嚓。我改兔子了，变萝卜，咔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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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全是萝卜，水萝卜，咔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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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点别的没有？哎，那是什么呀？什么呀？报告大哥啊，那是干炒黄豆。你瞧，预备这点东西，来来来，啊，喜欢这个大铁锅干炒黄豆，呵，四十斤呢。哎呦，不放油，愣炒，干炒吗？拿过来，于老师，咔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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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吃，四十斤全吃。我这饭量也不小，列位，四十斤干炒黄豆，嗯，一般的牲口吃不了。废话，谁都受不了。哎，吃完了，又来两瓶凉啤酒，还喝呢？吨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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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吨啊！干黄豆它燥得很，是喝了两瓶凉啤酒，有点水分。再给我点根烟，还又抽啊？这根抽完了该下海了，早就该下海了。大哥，请，嗯、哎。也知道冷，不行了，嗯，准备，
准备。哎呀，好家伙，这怎么烫着了似的？光脚踩烟头，嘿，好，谁让你脱完衣服抽烟的？废话，啊，太疼了，烫着了。今儿要不游了，早就不应该游。孙子，下去！哎，好嘛，这么痛伺候你了啊？啊，下去，等的就是这出啊。该于老师露脸了，我游啊，奔海边就去了。哎，对，我要回到祖国的怀抱。一下海，完了，怎么了？我们浮浮在，太浮的了，在水里如驴得水。如驴得水叫什么？如鱼得水。哎呀，在海里边跟带鱼似的啊！哟，一会儿像豆豉鲮鱼了哟。哎呀，好，还带着豆瓣呢。那错了呀，咱们看着罢了。哦，刚才这么伺候人家，值了啊！真美，在水里边啊，一会儿你看就趴在水面上。哦，我的天，这要是我非淹死不可，就这么趴着，就怎么还能这么游？他就在水面就这么平趴着就能飘，人家往前走，嘿，太棒了。哦，但是有的时候有的事也不好说。怎么出什么意外了吗？吃那么些个萝卜啊，黄豆40斤，哦，凉啤酒，是这一下海一折腾，海水它热有温度，嗯，于老师这肚子里边较劲不舒服。他这我也不知道您哪位是科学家啊，啊，反人一般来说这是忍不住的，也未见得非得忍啊，有一股子气体啊，顺着于老师的身体中后偏下部就出来了。哦，他在水面正趴着呢，飘着，我们都这儿看着呢啊，水面他趴着，你就看远远的。哦，嚯，好家伙，这么近的海还有鲸鱼？没有鲸鱼，哪有鲸鱼？动物世界不都是吗？滋滋滋的啊！不，你不，你理解错了。紧跟着后边，听。哎，你就看这海面上啊，小鱼儿啊，皮皮虾呀，小蛤蜊呀，飘着一层啊，我这下网来了，比那，哇，怎么还有黄豆呢？我这没听说过，没嚼碎可能是什么呀？打窝子呢？哦，紧跟着就来了啊，叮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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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呜，好家伙，吓坏了我了。是啊，谦哥快上来吧。怎么？水开了。我去。第二天呢？没有。您这都带续集的，这我要说这个，要没人拦着我，那还了得啊！你说一乐，哎啊，观众藏龙卧虎，不管是知识面、个人的素质，方方面面，您都比我强。哦，我这个文化水平也低，是啊，也不敢说通过我的相声能让您各位哎接受到什么大的教育啊，或者怎样，我做不到，不敢说，我水平很低，得向各位学习，能让您高兴，我就值了。哦，那我给您快乐，您给我饭吃。至于说于老师怎么配合，那是另一回事儿。您怎么说我怎么配合？那一会儿咱游泳去吗？不去，天太热，让他们给您炒黄豆去啊。等天凉点再说。那行那行啊，我们约会在冬天啊。对，这两天演出呢是德云社的部分演员啊，打明儿开始要陆续又换一批其他的演员。对了啊，让大伙儿都瞧我新鲜。要是能买着票，你们就尽量来，好不好啊？是。来吧，这今儿的演员来，都快来，来来跟大伙儿再聊会儿。上来吧，嗯。那依次介绍一下啊，嗯，打那边开始啊，我的爱徒栾云平啊，高峰高老板，我的徒弟啊，张鹤伦。这也是我徒弟啊，郎鹤炎思密达。这个肖岳云鹏，嗯，那大胖子叫孙越。我们九队的队长啊，张九龄。啊，这也是我徒弟，也是我外甥王九龙。啊，这是我徒弟啊，小姑娘们都喜欢的啊，啊，老秦啊，老秦啊。秦凯旋啊，
我徒弟啊，何九华。主持人是我师弟，相声大师侯宝林先生的长子长孙，少侯爷侯震。小月，发昏当不了死，给大伙儿唱两句来吧，快来。我刚才唱了是吧？会唱的都唱了。我没听见，你大爷刚才跟着表演游泳呢。我没看见。唱什么？拆西厢，莺莺门坐。咱俩合作一回是吧？凭什么呀？手儿托腮，叫声红娘，你快过来。你姑娘有见这个不明的事意，从头你要讲个明白。啪啪啪，你姑娘我是这个闺阁的女，擦胭脂抹粉我是总嫌不白。张君瑞本是一位唐朝的客，三娘们宋氏三代女裙钗。没完呢。行了，这就不错了啊啊！来，贺伦来，贺伦是我们的返场艺术家。哎，站好了。哎，好，怎么跟你谦大爷在水里似的？这吃黄豆了啊！该有肉的地方有肉，该瘦的地方很瘦，像我的这种身材叫做 beautiful。 该害羞的时候害羞，成熟的时候成熟，你喜欢小伙还是花卷头？哎呀，这很新鲜啊，头回听，咱昨儿还唱一回了，好像可不就一样呗啊。九零来啊，张队长，谢谢您，谢谢。表演一什么？那个我们四个又精心准备了一个。昨天你们演了一个极其尴尬的节目是吧？今天的比那个还要尴尬吗？您还没看今儿呢。好，快来啊。好好好，你们就不叫你们栾师哥吗？哎，这大爷您要叫，您有王哥，王哥，王哥不爱跟我们唱。哎，我在这儿呢。哎，也好啊。你说吧，你说吧。我这不就是咱们的节目吗？这个来啊，来那个我们昨天想了一下，我们换了一个曲种啊，这天津嘛，给您来一个单弦排的曲。谢谢。对，我们唱一个单弦小插曲儿。然后今天呢，我们也没有带弦儿啊。然后那个高老师，您要不您受累了，您来了，您来吧，高老师。来，我也没带弦儿啊。来，您拿打嘴啊。我模拟单弦儿哈。来。来吧，这都是欢迎我的啊啊！单弦我行，咱开始了啊！哎，友友们，咱开始了啊！噔哒哩个隆个噔噔哩个噔噔个噔噔个隆噔噔隆个噔噔个哩个隆个噔噔噔个哩个隆个噔噔个噔噔哩个隆个噔噔哩个咚哩个咚。他开着邻居家的 Toyota， 追着日落，被父母说是最危险的地方他都去过。谢谢大家。太尴尬了。弦儿还是不错的啊，弦儿还是不错的，挺好。栾副总幸亏没上。单来一个。老秦过来，来，快来，秦凯旋。现场好多女观众都喜欢你啊。是，我也不知道来什么啊，不要紧的，要不我你站着让他们看会儿就行。有一路演员不用演啊。那什么站着就行，你看看啊，站着就行，就是你的观众希望你恢复的好一点啊。能站着就行，能站起来就不错。哎哎呀，得演个什么呀？要不然我唱首歌吧。太棒了，当当当当，你不要站着一根灯，你好好游泳去吧。来吧，我唱首声声慢吧，因为好久没有唱。青砖伴瓦漆，白马踏新泥，山花娇艳，暮色丛染红巾，屋檐洒雨滴，炊烟袅袅起，
蹉跎山庄，宛然的你在哪里？寻寻觅觅，冷冷清清，月落乌啼，月牙落枯井，零零碎碎，点点滴滴，梦里有花，梦里青草地。没有那个了，那个于老师来一个吧。我这这么些孩子们都能表演节目，我就别来了，把这位置那您给大伙儿游个泳吧。来吧，于老师您站好。来，您来吧。谢谢各位，谢谢听郭老师。于老师跟我说过，说以后在台上孩子们尽量多唱啊，我就别唱了。就是你们找机会吧，好吧。嗯，找机会找那个什么那个跳大舞的那个地儿啊什么的。我还是洗大澡去呗，先跳大舞啊。谢谢各位吧啊。给大伙儿唱一个大西厢，咱们一块儿好吗？好。次日清晨辞别老高命啊，就是僧人都来送行啊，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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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办案人等我上了伯龙马呀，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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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一心赶考狗奔东京啊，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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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走过三里塘过五里杏花营啊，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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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桃花殿前出美酒啊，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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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杏花坡前女儿花容啊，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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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花美酒美留也留不住啊，十里亭坐定了崔莺莺啊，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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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好难唱的这叫西厢记呀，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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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愿诸位阖家欢乐福寿康宁啊。今晚的演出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这世界很酷。